你拍吧，你更喜欢拍。他吃苍蝇吗？嗯。他怎么吃苍蝇啊？ Yeah，他是吃肉的、啊。他吃虫子。哦，专门回来吃虫子的、啊。Yeah。我以为是花呢。哪有呀？哇，这么大！拍过去一点，那可以看到它的嘴巴。这个苍蝇啊，吃苍蝇啊。好看吧？还是讨论一下，以后还是6分钟了。拍到它吃完了。他吃很久啊。它一只够不够它吃啊？它可能吃半只就够了吧？我这是半只狗，你头发弄得我嘴巴这边很痒啊。那我走开，那算了，你不用，你就拍吧，忍一忍。这个很酷啊！哎呀，手挡住一下，太痒了，脸太痒了。这么酷的 video。吃完了没？没有。吃一半了没？吃这么久啊？比你还久，是不是啊？嗯。可能是女孩吧，吃很慢。这苍蝇都大一生只一半了。船呢？啊？哦，在那边，还是渡海没过来啊？
我拍他嘴巴一下，大嘴巴特写，这样子。放大一点呗。哦，对，嘴巴动了动了动了，这样子。没看到牙齿啊。有点长啊，有点久啊。Yeah。只剩下头了。快吃完了。嗯。只剩下头了。往去后面坐着吧，蹲着不舒服。这边刚好看到船，这上坐更舒服了。你这个笔这样翘翘会扎到。我可以笔 upside down 啊。OK。轻轻的放底下。OK。人家甩一下，插你的脖子，插你的身体。他刚才被另外一个 dragonfly 吓走了。走了。Yeah。